赤柱峡道近赤柱马坑监狱发生山泥倾泻，现场所见一幅面积约十米乘十米的山泥塌下，影响来回行车线。救援人员并未有发现有人被困或者受伤，但在铲泥期间，山上面再有山泥塌下。安全起见，所有人要即刻撤走，并且封锁上址来回行车线。警员指示车辆改行中坎角道前往目的地。路政署表示已经通宵完成部分紧急斜坡工程，并且重开了一条行车线。署方会继续进行工程，以尽快在安全的情况之下全面重开路面。